你们好。我这有颗痘，很明显吗？挡起来，大家都看不到了。嗯。因为我一直在看你们那个，一直在看你们在发什么，然后我就会忘记自己要说什么。你们选歌选好了吗？我看一下你们。露丝多高？1.2米。大家好，我是露丝。Hello， 大家好，我是露丝。然后我今天给大家，唱歌吧，因为我也没有其他才艺了。虽然唱歌也不算才艺，但是好像是也没有其他的可以做的。默默地划过了外卖。来回答大家的问题吧，就是 solo 了一下大家所有的问题，然后选出的15个问题。好，选出的15个问题。第一个，可以给正在准备期中考、中考和高考的，对不起，打了个嗝，对不起。送上祝福吗？希望你们考试加油，希望你们考试不会像我一样，一考试满脑子都是歌词，也不知道为啥。反正我以前考试脑子里都是歌词，但真的是紧张，很紧张。推荐一下成都的美食吧。就这么说，就到成都了，就是吃什么都特别特别的好吃，就是你随便去一家店都会觉得很好吃，真的。第三，考不考虑拍青春校园片或者现代剧？当然考虑，很想拍。第四，有没有计划参加综艺节目？有啊。第五，最想尝试什么样的角色？其实我觉得都挺想尝试的。天雷一步之春花秋月三千杀青囊传什么时候播出？这难到我了，这我就不知道了。我只管拍完我就不知道了，多久播这个我不太清楚。露丝下一部戏什么类型，什么时候开机？下一部戏还没有定，所以我还不知道。没戏的时候考虑去什么地方玩吗？什么地方都想去，就是
哪里都想去。嗯，过敏了，好痒，抠一下。平时是怎么减肥的？这首歌配的好是时候啊。怎么祛痘？我最近因为出差的原因暴涨痘，因为我觉得泰国有点潮湿，有点潮湿，所以我就暴涨痘。谢谢春哥，谢谢春哥你的掌声。春哥你在楼上玩那么嗨吗？护发心得就是少洗头啊，少洗头不会掉头发呀。嗯，怎么减肥？拥有一头让人羡慕的发量是什么感觉？没什么感觉啊，就是头发多的会羡慕头发少的，头发少的会羡慕头发多的，因为洗头的时候会很辛苦。这玩意儿这有没有啥玩的呀？魔法表情，我来个魔法表情。啥呀？意思啊，这有点意思。这个你们喜欢吗 ？Do you like it？ 当当当当当 ，Do you need me？ 当当当当，这是什么？是露丝，今天呢就妆容比较的，就是 fashion 啊，希望你们能够喜欢我今天的新妆容。对，送出掌声吗？谢谢。换一个。是啥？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啊！哎，这玩意儿我能玩一天。好，不玩这个。还有问题没有回答完？毕竟我也是个正，非常。戴牙套疼吗？戴牙套我觉得还行，对于我来讲不是很疼。这颗痘倒是有点疼，这个痘好痛，这个痘肯定会发炎的。好。叉九的几个小哥哥组团去创二了，私下有没有给他们加油？他们好像不可以用手机，但是之前我有跟佳佳说加油，佳佳跟我们拍戏比较久，也许加加油加油。欠的粉丝福利什么时候还？我多有钱啊？什么钱啊？我不知道啊，没有，这事过了啊。十三，有没有护肤小秘诀？比如有红血丝怎么办呢？要不然你去看看我小红书好吗？要不然你关注一下赵露思那个小红书好吗？就是这个小红书，麻烦你了，你关注一下好吗？看一下这个，麻烦关注一下。有
红血丝的话就多做一点那个，多做一点叫什么呢，护理，就做一下修复。对，哒哒，OK。 然后为什么从小美到大有吗？我小时候很胖很胖，很不好看。哎，有没有喜欢看的动漫？没有。蜡笔小新算吗？蜡笔小新算不算吗？就不知道了。最近听到好多好听的歌，太好听了吧，听一下。你们听一下这首歌，其实吃意面是不会长胖的，对吧？想住 in the house, in the house.喜欢做防晒，防晒工作会做得比较好。你看我去泰国我都是穿长袖，就是为了要防晒。哎呦，这啥呀，我也没点这个特效啊，这特效什么意思？哦，没有了，奇怪。唱歌太快了，我看不懂，看不到。露丝你在吃啥呢？我在吃沙拉跟意面。防晒霜，防晒霜之后会跟大家推荐的。想听告白气球，好吧，我们来唱一首告白气球。点播，点播成功，告白气球，告白气球的点播成功。找不到这个网不好。告白气球，找不到，没有。我们来唱一首 Coco Night 好不好？对不起，告白气球找不到，立马换一首。我不知道这个开了音响，因为它是有唱歌的。开了音响，你们还听得清吗？我不知道。我试图闯入迷雾，听他倾诉，完美角度，沉醉于他
抽象艺术迷了路。我梦见温柔的脸靠近了天，平行世界的荒诞交集让我的呼吸更清晰。哦，新鲜是浪漫的天赋，有着有着的就爱恰到好处，他知道我的期待，爱的往南路口口内。别低头有双下巴，生气了唱什么歌，撕破脸吧。填满生命中所有苦，还有人说下一首下一首，这么快吗？你们，你会唱绿色吗？绿色。失眠心事怎么猜？拿着号码牌总在心。你们怎么都喜欢刷哈哈哈呀？哈哈哈刷了我受不了。发色是什么发色？发色就是我跟他说我想要一个看起来不是这么明显的头发，然后他就给我染了个这么个颜色，就不会觉得说其实是这个光的原因。如果没有光，没有光的情况下他没有很黄，我们看清了重吗？其实很正常，对不对？好专业啊这个手法。好专业啊，刚刚好专业啊，我觉得。头发是怎么护理吗？头发护理吗？头发需要护理吗？头发就是洗头的时候你得用护发素，用完护发素之后然后你吹头之前，然后用那个干发巾把它包一会儿，头发有点干，一点点干的那个情况下的时候，你那个时候就可以涂那个发油，然后涂完发油平时在打理上就是不要去拽头发扯头发，其实都可以，就是挺正常的。我今天就剪了个刘海，头发帘你们有看出来吗？就是变短了，有看出来。妈呀，这颗痘好痛。给你们听一首我最近比较喜欢听的歌。哦，最近好多喜欢听的歌，怎么办？爱情海，年少有为，我吗？露丝头发是怎么烫的？没有烫，这是昨天拍东西做的造型，没洗头呗，不就套马杆的汉子。你们太快了，我看不懂，我看不到。露丝吃饭没啊？算吃了吧。我觉得今天这个沙拉有点吃饭，不要吃。一直以为我叫赵思路，不是你一直以为，是所有人都这么以为。其实我不建议别人叫我赵思路，我觉得都行，没关系。不要老吃菜了，那我吃啥呀？纤夫的爱是那个妹妹你坐船的。太好笑了，有点热。忐忑吗？这首歌我可就拿手了啊，一下点到我心怀的中间了。啊哦啊
多斯嘎嘎图。其实不这么唱的，我知道。嗯，哎呀，我他这个能不能停一下？就是这个呀，这个一直在动的这个，我根本看不清。按一下就能停是吗？哦，嗯，停了，我一点点翻看。来武汉啊，我很想去武汉的。绿色是什么歌？绿色是什么歌呀？嗯，是什么歌？你们听过这个吗？好像掉进爱情海里，唱太多次了。一个人的失眠，一个人的空间，一个人的想念，两个人的画面。是谁的眼泪？不会了，就这么两句。后来我就没知道了。你知道，就算大雨让你出生，会给你快乐。受不了看到你背影来到。写下我度秒如年的爱本，你说我今生未完成的歌，唱不到结局却有哪一个舍？看你侧脸的轮廓，在灯火中隐没，模糊了记忆每个角落。你说过会一直加陪着我，有个手说你爱我，但是你不懂我对你的爱有多。说这首歌歌名叫什么吗？歌名叫我唱情歌给你听。你是我的眼，带我一夜四季的变换。你是我的眼，带我穿越拥挤的人潮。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的剥开我的心，你会发现，你会压抑，你是我最压抑最深处的秘密。怎么了？你累了？说好的幸福呢？我懂了不说了，爱淡了梦远了，可心与不可心一直揪着你在不舍。那是爱的感觉都让我深刻。我的发型开始了，发微信骂我，他说你可别吃了，太胖了，眉毛也不画。还是不敢太靠近，我心全都是空的。我知道。我想说一个事，我画了眉毛。张思凡，我打死你！我要学习男主角强期待，你就来钻进我怀里。奔跑中不敢回头看你，怕拦不住情绪。这什么歌呀？这个不知道，你们听过这个吗？你们听过这个吗？你们听过吗？什么颜色头发？哎呀，我都说了，你就跟他说我要染一个别人看不出来的颜色，也就说那个麻烦你给我染一个别人看不出来的颜色。但是当时那大哥问我，他说你这样不太划算，但是我发现洗两次之后他又变成这样，就别人看得出来没关系的，他不会让他全部看出来的，就不会让他们全部看不出来的。你认得我吗？跟我说那么多句，你要离尊严我熟悉，脚上走的那一句，我没到你别急，你就把头转过去，莫给我消息。我欠你啥子吗？我啥子都不欠你的，你问我怎里买怎里。走走停停不如定定，凄凄切切说句谢谢。咋办？每次唱歌会被口水噎到嘴。
桥上走的那一句，我没到你别急，你就把头转过去，莫给我消息。我欠你啥子吗？我啥子都不欠你的。你问我这里没？你问我这里没？这里走走停停，不如定定。定定怎么？凄凄切切说句谢谢。哎我哎。这个你们老说是黑头，这不是黑头，这是痣。然后我今天换了眉毛，能看得到吗？不，下面好的宝宝，求求你换一首吧。怎么了？怎么了？套马的汉子，你们就非要？怎么回事？我的粉丝们怎么都是套马的汉子？我也喜欢，我来看看。套马的汉子，你威武是不是？开玩笑嘿、哎！还会有人找我拍戏吗？拜托！到底什么歌啊？我不知道呀，你们听过绿色吗？啊，绿色什么歌？我听一下，如果会唱的话就唱吧。有些歌就听过，但是。我怎会把死守的寂寞放任了？说。有一天去泰国，早上一起来，化妆师敲我的门，我打开门，赵姐你醒了，妈给我杀的。为什么找赵姐？我不痛苦那是假的，我的心也是肉做的。没有听过这个。你开始我心里的彩虹就变成灰色，说不心酸那是假的。生僻字。爱着一个没有灵魂的人，世界都是灰色。有没有斑马可以，斑马我会唱，我给你们唱。斑马，我找一下啊。我经纪人点了首歌叫好运来。没有网，这网很差。古嘉诚是不是因为你不理他就走了？老古来过吗？他一定会截我最丑的图然后发给我，我太了解他了。斑马，你不要睡着了，再给我看看你
受伤的尾巴，我不想去触碰你伤口的疤，我只想掀起你的头发。斑马，斑马，你回到了你的家，可我浪费着我寒冷的年华。你的城市没有一扇门为我打开啊，我终究还要回到路上。斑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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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尴尬。我们唱好运来吧，我觉得这首歌不太适合我。也是个动人的故事啊。老古来骂我了，他说你可别唱了吧。好运来，你勤劳生活美，你健康春常在，你一生的忙碌为了小主一开，打个中国结，青春风结个彩，愿祖国日月年年好运来，你风舞太平年，你龙腾新时代，你幸福的家园飘逸了啊、哦。我都不怕你们骂我，我真的很怕他们骂我，就是老虎。好饿啊！为什么我又出来歌吗？你们怎么回事？你们的品味好多变。嗯，唱一个什么呢？嗯，这什么？听吗？你 you 这会唱吗？我看一眼，不太确定我会唱，毕竟我平时的风格都是好运来那种，你知道吗？青藏高原那啥都是我最爱。对你看见那颗星星，悬在天上的那颗星星，似曾相识的未知。
天气，走着我和你像个傻子也想着你，甚至你都错过时机，最终也会像那颗星星淹没在云际，早就会闻到你的味道，想着会看到你的容貌，所有的你脑海中等你，哦你是因为这个吧，想为你找到你的心。这首歌叫你，这首歌叫你，你叫你，是不是我？站在天上的那颗星星，也曾撩乱了我的手心。发烧了要喝点那个肉骨茶什么的，好喝。你们要注意身体，最近开始变温了。这个好听，给你们听。这首歌叫《你是不是有点心动》，是不是呀？老谷说：“你可别再把往脸往前凑了，我看不见屏幕了。”老谷，日子过得不得不巧，特别快，心跳加速从来也不会变缓慢。我有个奖牌是啥意思啊？弹它，对，它就是欠盘。我不要再说晚安，你还记得那天下雨下的多浪漫，陪你逛街怎么逛街都不会酸。对不起，会走掉了。生日号码的航班，什么都愿意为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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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放下控制，直到失去力气，直到我有你，我不寂寞孤寂，需要你的声音，需要你的呼吸，我只想、这不会唱。像幻术反应一样慢慢地散播在我的心里，你的小迷宫一样让我从进走出去很开心，你的唇印，你的神情，我想带你一起旅行。喜欢你明明生气，老公好烦啊。他说你这肥是要减到天荒地老吧。老姑，老姑，你不给礼物你就出去。老姑，老姑，我们那么多年的交情你就不愿意给我来一个刚刚那个什么奖牌吗？刚刚那个奖牌是什么什么我也不知道。老姑不要偷偷的看，老姑不准来骂我，我要把你拉黑了。你还记得那天下雨下的多浪漫，陪你逛街怎
想着都不会算，在这泥沼里沙滩，想人好吗的航班，什么都愿意Hey boy, look, I'm gonna make it simple for you. 怎么了？ Hey boy, look, I'm gonna make it simple for you. You got two choices. Yes.我切割是不切割是不是切割有点太快了？这不是照片，触电，青藏高原，认识王源，女团舞，扭秧歌，最怕空气突然，我们来。前段时间很喜欢那个什么精彩，什么精彩，精彩才刚刚开始。对，前段时间好喜欢这个易烊千玺的，好好听。明明那一天离得好远啊，回头却能看见说好的大写的渴望的明天，飘移过全世界，不过一眨眼还没发现青春早已蜕变，说过的感谢的相遇的今天，最后有装扮的脸改变，匆匆忙忙认认真真的十年，请听听我说，心里有话，慢慢长大，无奈变潇洒，脸上笑容倒挂，汗水泪水淋在太阳下，听听我说，十年变化，默挣扎，点缀了成长。追着我进化，哎呀，我干嘛要忙碌，买礼物，送一份给别人，送一份自己来庆祝，这一年一度的理想生活用成果来记录，天天守着甜点的身边，礼物要有多鲜，直到说过的组成的诗篇，时间也红了眼，改变匆匆忙忙认认真真的十年，
来聊天呀。好呀，头发什么颜色？头发就是你跟他说，我说，你跟理发师说，我要染一个大家看不出来的颜色。假装会的样子。Hold on, I roll like a ratchet. The smart mouth, the dumb heat like iced tea. I'm OG, I'm demon like IT. Got more juice than high C. 看来那是谁？把这个脱下来。你们平时扎头发也要放一点这个小刘海，这样会显得脸小。我要关了，因为有人说我吵。立刻哭给你们看。于是找了首更吵的。哼，气死你！我感觉我手机又响了一下，我觉得老谷又来骂我了。来，让我们看看他骂了些啥哦。来看看他骂了些什么。没有，不是他，老谷算有良心。男团舞，我适合进男团是吗？请讲话。嗨，你好。八万也在看，八万还给我送礼呢。加八万。我感觉你们看他不想看我。不知道要放什么歌了。露丝姐姐，嗨，你好呀。贝斯准备，加个灯蹦迪。准备，鼓手也准备，还有帮我把麦克风调低一点。It's a cool in the house, LA in the house, LA in the house, and Boston in the house, Shanghai in the house, Taiwan in the house, we got Hainan in the house, and London.十分钟啦，啥时候再直播？明年，一年一次。
眉毛，我今天只是刷了个染眉膏，为什么你们都要 diss 我的眉毛呀？我刷了一个浅色的染眉膏，你们都骂我没有眉毛。我有眉毛，我只是刷染眉膏，一样不一样？出来混迟早是要还的，还了眉毛呀。我有眉毛，哎呀，你们看这不是眉毛吗？为什么多说没眉毛？我说了我今天刷了染眉膏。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有眉毛吧，看不见。眼睛小了，小吗？有眉毛，我有眉毛。不知道了，想不想听 Just tell me， 这是你给的回应让我开心。 Ready Oh I'm not a player， 但你总不相信，想把自己骗帅只为了衬托你。谢谢这个掌声。耳钉怎么了？我家那只狗叫米豆，不叫蜜豆，米吃的大米的米，不是蜜。我会像你说的那样好好读书，你也好好画画，因为我觉得记得减肥哦。我知道了，看同一部电影，要找万哥，万哥，万哥不在。再看看最后结尾，用爱琴海结尾吧，爱琴海结尾吧，毕竟我也只有这么一首歌，也没有办法拿其他歌给你们结尾了，对不起。好，我就要听跟老谷的对唱版，老谷出来唱歌。老谷笑死我了。想要住进你心里。哦，是吗，老谷？哦，是吗？什么？跟鼻涕球一样大？我地心引力。坐时光机看银河系，就我和你，就咱俩啊。你的人偶都被我承包，你要接受我无理取闹。你嘴角微微一笑，气都变甜了。我好像掉进了爱情海里，你是否也会有期许？想贴近感受你呼吸频率，去体会你所有的情绪。就让我可给大家说一下，马上结束了，倒计时七分钟。我接下来有三个剧要播，我没有办法这么捆绑，对不起，重来一次。接下来呢，我有三部戏即将跟大家见面啦。第一部是《三千鸦杀》，天雷一不知，春花秋月，《新唐传》。坐时光机看银河系，就我和你。你的微笑，就像是毒药，不知不觉我神魂颠倒。每当星星在天空闪耀，你们别花钱送我礼物了，你们别花钱，拿着钱去吃好吃的吧，别花钱。
像掉进了爱情海里。你是否也会有期许，想贴近感受你呼吸频率，去体会你所有的情绪。你们要期待三七二十二吗？好官方这句话。你们想看三七二十二吗？他说不想。就让我掉进爱情海里。歌尾也没了。对，顺便给你们放一首歌吧，最近好听的。噔噔噔噔，你们平时喜欢听谁的？我也超喜欢 MA。 其实我今天弄你剪了刘海，就是这个刘海平时就可以这样，看出来了吗？就把它就是可以那样，你们懂了吗？应该是懂了吧。我觉得你们这么聪明一定会懂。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啦，头发什么颜色？头发的颜色就是你告诉理发师。我要一个没有颜色，别人看不出来的颜色，就是这个颜色。红色号我会告诉你们的。对不起，我忘记有人戴耳机了。这个问题今天有问五遍，就我看到的是五遍。哎，我有眉毛，我有眉毛。这个问题今天总结一下，就是我的发色跟我的眉毛。我有眉毛，发色就是你告诉他你要一个看不出来的头发颜色，多分享穿搭，胖的。知不知道我减肥有多么的辛苦？然后你说我胖了，还说胖了。瘦了，对啊，对啊，对啊。不喜欢眉毛的颜色，眉毛是有的，只是涂了染眉膏。染眉膏不就那两颜色吗？胖了，越减越胖。今天这个直播我不散场了，我要跟大家好好唠唠嗑。就是减肥这事儿吧，就为什么怎么让你们觉得我瘦了呢？于是我就打开瘦脸，我打开大眼，我打开磨皮，打开美白。美吗？爱我吗？现在总觉得我瘦了吧？现在可以夸我了吗？还是看给你们看看最真实的我吧。好给孩子逼的，好惨一女的，好惨一女的。
最后一分钟啦，拜拜，爱你们，拜拜，再见，明年直播见。要是我明天又直播了，是不是很打脸？拜拜，爱你们，拜拜，拜托了，好看一点，等我比一个好看一点的。结完了倒说一声啊，你不说我以为你们都没结完呢。拜拜。结完了说一声。